天天跟他一块散散步。对，天天带。别人遛狗，你是遛猫。嗯。对，有的时候出来转一下，但天冷。好有意思，他想下来。下来。他想下来。人多的。嗯。他后面挖。嗯。他跟小狗一样。嗯。小狗晚上可以出来，它晚上比它晚上躲哪儿不动，你就看不着。嗯。往这边走一下。好嘞。嗯，哎，有意思。遛猫，跟他一块走。哎，你看遛猫跟着走了。